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因为我要做两个我们在家里常吃的，应该是说我常做给小孩吃的，一个是卤鸡腿，一个是牛肉汤。我做的东西都是很简单的，就是我没有用太多的调味料，就顶多就是可能盐巴或者是酱油，我也不太加香料的。唯一一个会比较影响味道就是姜和洋葱，因为我觉得调味料能尽量少就尽量少，因为有些东西毕竟不是太天然的东西，有些也是小孩可能就是接受度比较低的东西，所以我都尽量减少调味料或者是一些新香料的使用。卤鸡腿呢，烹煮的方式开始其实就是跟烤鸡腿的影片是一样的，我会先穿烫，穿烫，那个字你应该是念穿，先穿烫，穿烫好的鸡腿呢，我再放到锅子里面。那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备的料。卤鸡腿的部分呢，鸡腿已经在锅子里面穿烫了。卤鸡腿呢，我通常会就是加白萝卜或者是红萝卜一起下去卤，有的时候我会卤鸡蛋，但是大部分的时候我没有卤鸡蛋，因为卤鸡蛋是只有豆比吃，两个小孩就不太吃，所以我就没有再花时间去准备鸡蛋。卤的料呢，就是调味料的部分，我会用洋葱，还有老姜，就是之前已经削皮，我把它放在那个保鲜膜里面这样子。真正调味的部分呢，我只会用酱油。等一下我把全部的东西放在锅子里面的时候，再给大家看一下。看我的白萝卜、洋葱和姜已经切好放到锅子里面了，鸡腿也穿烫好了，就是我现在要把它捞出来，这个锅子里面。我通常卤东西或者是煮汤，我都是用这种叫压力锅。压力锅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用，它煮汤卤东西都非常非常快，就是15-20分钟就完成了。只是说如果你是要汤汁很入味在肉里面，要让它烧干的话，就不太适合用压力锅，因为压力锅你放多少水，你煮完之后水还是一样的，就是它的水不会减少。所以如果你是要让汤汁完全的被肉吸收的话，那可能就不太适合用压力锅。那我现在呢就要把肉放在锅子里面，加水加酱油。我现在呢把所有的料都已经放到锅子里面，加了水加了酱油，它基本上液体的部分呢就是盖住你的料就好了。现在呢就把盖子盖起来，开火就可以烧了，大概会需要15分钟的时间。它煮好之后我再给大家看那个锅子的状况。锅盖子已经装上去了，也开火了。等一下煮好之后呢，这个凸起来的时候我再给大家看。在等待卤鸡腿的这段时间呢，我就来准备我今天要做牛肉汤的料。我通常都是买这个肉，它我不知道中文叫做什么，德文名字就是这个。那它的肉呢就是长这样子，大家看到肉的那个长相应该去市场或超市里面可以买得到。我现在呢就是要把这个肉切小块，把蘑菇切小块，把番茄和红萝卜切小块，这些就是我煮牛肉汤用的料。还有姜，我会放大概2片薄薄的姜这样子，先去爆香，爆香完之后再放肉。肉炒到它表面就是已经变色之后呢，再放蔬菜，然后炒一炒，炒完之后再放水啊酱油。我把这些料切好之后进行到下一个步骤的时候再给大家看。看现在那个上面这个钮这个按键它已经出来，它也不是按键，就是一个键，但是你也不能按啦。里面的压力呢上升，升到某一个程度之后，它这个就会慢慢往上。那它总共有3条白线，煮每一种不同的料理，你需要让它上来白线的那个数目是不一样的。那我通常卤鸡肉的时候就是让它上升，我看到2条白线之后我就可以关火了。大家有听到那嘶的声音吗？对，大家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就表示它压力已经上升到差不多了。我现在关火，关火之后呢，你盖子还不能马上打开，你要等它这个键完全的就是下降，降到原本就是平的状态的时候，你才能把盖子打开。这边有一个键，
就是你盖子打开的时候把它压下去，如果你压下去还听到嘶，就是有气跑出来的声音的话，就表示它的压力还没有释放完毕。它的那个释放压力的时间大概是20分钟到25分钟左右不等。压力释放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把盖子打开，你的料理就完成了，这样子。我现在要煮牛肉汤的料已经切好了，就剩下肉，我现在就切肉，肉切好我会把它放到碗里面，等一下要煮的时候再给大家看看。现在那个这个键呢已经全部下去了，代表它那个压力已经释放完毕，所以呢我现在可以把盖子打开了，这样子。好，哒啦，看大家看，这样就煮好了。大家也可以看到它的那个水位并没有降低。压力锅煮东西就是这样，就是你水放进去多少，你煮完还是多少，卤鸡腿就卤完成了。我呢把那个鸡腿肉拿出来，还有白萝卜。我买的鸡腿肉就是之前跟我一起做菜那个影片用的盒装的鸡腿肉。那通常呢那个一盒里面会有5只到6只，通常呢我卤两盒的量，就是大概10只到12只的小鸡腿，是一个礼拜以内左右会全部吃光，所以呢我平均是7到10天会卤一次。那我为什么会卤这么多鸡腿呢？是因为豆豆很喜欢吃就是这个卤鸡腿肉配饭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方便又实惠的一道菜肴。如果妈妈或者是主要带小孩的人比较忙碌一些，比较没有时间准备太多菜，或者是有的时候小孩会无预警的肚子饿，我觉得这个卤鸡腿是非常非常方便的。只要小孩肚子饿，你从冰箱拿出来加热一下，配点饭配点面，或者是直接这样子吃都是很方便的。所以我们家一定都会有卤小鸡腿肉的存在，就是在冰箱里打开一定会看得到，算是备用的一个食物啦，这样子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我就来做牛肉汤了。那煮牛肉汤呢，我也是用同一个压力锅，我里面呢已经放了油，现在我姜丢下去。一开始呢我都会先用就是大火把姜稍微爆香一下，看到有一点点变色之后呢，我就会把切块的牛肉丢进去炒，炒一下之后呢，再把我准备要放进去的红萝卜、番茄和蘑菇倒进去炒。我已经把那个牛肉丢进去了。那牛肉丢进去之前呢，我把那个炉子的温度调降了一些些，因为我爆香的时候是用最大的火量，就是温度是用最高的去爆香。牛肉放进去之前我会把温度调降了，但现在因为有点烟看不太到那个肉的颜色，大概就是表面变了一点点颜色之后呢，就可以把你要炒的这些蔬菜丢进去继续翻炒一下。蔬菜好像都已经感受到它的温度，死了，就炒到你觉得我好像蔬菜已经感受到一点点温度之后，就是不用炒熟你就可以加酱油，加酱油之后再继续稍微翻炒一些，让那个所有的蔬菜都可以沾得到一些些酱油。之后我就会熄火，加冷水，再加一点点酱油。那酱油的量其实我没有一定，我都是看它那个汤汁颜色的变化，我觉得差不多之后，就可以把盖子盖起来，继续让它烹煮这样子。其实酱油的量你一开始不用加到满，就是你不用加到你觉得好像这样子才够味，不用，因为你煮好之后呢还是可以试一下味道，如果你觉得味道不够咸的话，你再开火加一点酱油让它煮滚再关火就好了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加酱油咯。我刚刚翻煮，我觉得差不多都沾到酱油之后，我熄火后加了一些冷水在锅子里面了，就是等一下会喝得到牛肉汤。那这个压力锅呢，其实旁边就是好像在哪里呢？这边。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到这边呢，它其实是有刻度的，就是比如说水位1/4水位2/2和
最多你可以加到最大量的水的刻度在哪里。那我通常都是加到二分之一到最高中间。我汤会煮的比较多是因为我会把汤汁拿去煮饭，就是我煮的饭通常不是加一般的水，我都是加汤汁，就是如果家里有汤的话我都会用汤汁去煮饭，因为这样子我觉得比较有味道也比较有营养，就是等于是说你用所谓的高汤去煮饭的意思啦，虽然它不是真的高汤。大家可以看到那个颜色差不多是这样子，我觉得那个酱油加的不够多，所以我会再加一些，加了之后搅拌一下，再看一下它的颜色。通常我会以它的颜色来判断我是不是要再多加一些，还是我觉得够了。那这样子的颜色我觉得可能不是很够，所以再加一些些。好，这样子应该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比较没有那么清澈，就它的咖啡色比较没有那么清澈的时候，应该味道就差不多了。因为要给小孩喝嘛，所以我味道不会，就是咸味不会加得太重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子我就可以把盖子盖起来，把火打开，让它继续煮到那个剑升起来，看到两条白线就可以关火了。大家一定觉得很奇怪，就是我的不管是卤鸡腿或者是牛肉汤，没有用大家一般知道的香料去调味，味道会不会很奇怪？像是什么八角啊等等这些香料去调味，其实它的味道当然没有像加了那些香料这么的丰富。我自己是觉得还不错，就是简单平时的味道，但重点是小孩喜欢，或许是他们吃习惯了，或许是他们原本就喜欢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小孩吃爱吃是最重要的。牛肉汤呢，豆米真的很喜欢吃我煮的这个牛肉汤。给大家看的这个肉啊，煮出来的肉非常非常的嫩。我觉得牛肉啊要煮得很嫩，有的时候其实有一点不容易。那这个肉我每一次来拿来煮汤都就煮出来都非常非常的嫩，很顺口这样子。所以豆米非常非常喜欢喝这个牛肉汤，可能大人会比较吃不惯那种味道没有那么丰富的汤，但是大家可以试试看啦，就是我觉得这样子比较营养但是又不失风味。汤已经煮好了，所以我现在可以把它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它是长什么样子。哈啦，今天中午煮好之后呢，我就没有打开，就一直让它焖着，所以上面有一层那个就是煮出来的那种牛肉渣。那它大概就这样，你看水位没有下降，肉大概就是这样子。煮好之后可以先尝尝看，如果觉得不够咸的话就再开火，加一点酱油，就是调一下味，调到你觉得适当的咸度之后让它煮滚了，然后再关掉就可以食用啦。那今天的跟我一起做菜，做这两道非常简易的菜肴，希望大家还喜欢。大家如果喜欢今天这个影片的话呢，就请大家给这个影片一个赞。今天刚好经过路过的朋友们，也希望你们订阅之后把小铃铛打开，以后如果有新的影片上传，你们就会第一时间接到通知。那就先这样咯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后来决定还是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要上桌的成品。这个呢就是等一下要给董明吃的那个牛肉汤面，已经把肉都切小了，面条我也剪成小段小段这样子。因为他不喜欢吃番茄，所以我没有放番茄，有放那个红萝卜片。用牛肉汤煮出来的饭颜色都就会是这样子，大家看到那个红色的一粒一粒的那个是藜麦，所以我煮饭里面都会加藜麦，有的时候加红色的藜麦，有的时候加三色综合的，看我在超市买到哪一种我就会加哪一种这样子。这就是因为用汤牛肉汤是有一点点呈现咖啡色的嘛，所以它煮出来的饭就会是像这样子的颜色。
我等一下会把撕碎的鸡腿肉和萝卜都放到这个碗里面，就可以上桌，他们就可以吃了。因为我希望他们可以就是多吃一些蔬菜，所以我有另外切了黄瓜给他们，就是配着吃。最后呢，想要跟大家说的就是，我想要再做一个就是德国零食的试吃，希望大家可以帮我一个忙，就是大家如果想要看的话，或者是大家在网络上面有看到什么德国的零食，你们是很想试试看，但是在台湾买不到的话，请大家推荐给我，这样子我可以去超市找一找，如果找到的话，我就会收集一些，再做一集零食试吃的影片给大家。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， 就是家庭生活的那个 Instagram， 连结或者是那个要搜寻的名称 Instagram 的名称，我下面的 info box 有，大家可以去 follow 一下，因为目前还没有做过投票，我就想说之后呢，如果我有去超市买零食，或者是有一些影片要做，我可以在上面问大家想要看什么影片，或者是我应该选择哪一个零食，或者选择哪一个跟大家分享，就是买来试吃啊，或者是做哪一些活动，然后再给大家看，给大家分享这样子。对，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拜拜。这样子吃，面面掉的嘴巴都是了，好吃吗，豆豆？好吃吗？你喜欢吃鸡腿肉肉跟饭饭是不是？有。好棒，呱呱。好，他说拜拜，拜拜，咪咪有没有拜拜？好，不要。